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科切拉佛教中心的温婉如讲法师，是心灵转站的主讲人。今天很高兴请来谢小金讲法师和郭华莹两位一起来探讨多杰雄灯的修持法门是否鼓吹宗派主义。小金讲法师是科切拉媒体出版社的资深编辑和翻译，而华莹就是科切拉网络资讯组的资深翻译和编辑。欢迎两位今天的到来，谢谢你们。多杰雄灯的法门从开始到现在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而且它是在近40年以来才开始有争议。而争议的其中一个项目就是说，这位护法的法门其实是鼓吹宗派主义。依我个人的了解，这项控诉其实它是影射修持多杰雄灯的人认为自己的宗派比其他宗派都很高尚，而且他排挤他派，会不惜一切代价去抬高跟弘扬格鲁派这个目的。这样子的说法是否是正确的？华英，我可不可以麻烦你给我们进一步讲解这一块？针对这一点呢，我有话说。首先，我们要来看什么是宗派主义，然后我们要比较一下今天宗派主义跟这个对多杰雄灯修持者的指责是否是符合的。首先我们谈宗派主义，宗派主义就是今天说你搞小圈圈，你搞小派别，你拉拢某一些人，然后又排挤另外一些人，你最主要呢就是以你宗派的利益为重，你的思想和行为都是以宗派利益为重。但是实际的情况是怎样？实际的情况呢，今天我们可以看到的，在印度的藏人的寄居区呢，情况不是这样子的，没有所谓的雄灯人排挤其他的非雄灯人，或是没有修雄灯的人，而事实刚好相反，是雄灯人今天如果不是雄灯人经营的商店和餐厅，是被拒绝进入的，甚至医院和诊所修雄灯的人是被拒绝就医的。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你认为有所谓的雄灯人排挤非雄灯人吗？那答案是否定的。而事实所发生呢，就是今天修雄灯的人是被排挤和被打压的，甚至你的人权和基本的权益呢是被否定的。所以按照华英的说法，说多杰雄灯修持者鼓吹宗派主义的这种说法，其实它跟现实的状况有非常非常大的出入。但是现在的情况是，这个矛头是指向多杰雄灯修持者嘛，所以我们今天要来探讨一下它的起因是否是跟多杰雄灯本身或者是它的法门有关系。那小金讲法师，可否麻烦你给我们多说解释这一个部分？谈到这一点，我想我们首先必须要谈谈多杰雄灯是谁，他的本质是什么。那多杰雄灯我们都知道他是文殊菩萨的化身，文殊菩萨跟释迦牟尼佛一样都是证悟者，那证悟者怎么可能会鼓吹宗派主义呢？那如果说我们要说有宗派之别就是鼓吹宗派主义，那整个佛教的发展史上岂不是到处都充满了宗派主义吗？事实上这2500年以前，佛陀就已经根据众生根器的不同而传授不同的法门，也正因为如此，佛教才有了84000个法门。佛教本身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它会随着时间和地点而做出不同的改变，但是同时又保留了佛法本身的精髓。比如今天传到东南亚的佛教和传到中国各地的佛教，又或者是传到西藏各地的佛教，它本身各有特色，但是本质上它又是相同的，基本上都没有所谓的矛盾。而佛法呢，往往也会根据不同的时代呢做出一些改变。比如今天佛陀三转法轮的时候，内容所说的呢都不一样，看起来呢似乎有矛盾，事实上它本身是一致的。那我赞成你说的。那在这里我还要补充多一点，即便是在同样的时间和同样的地点，佛教也会因为众生根器不同或需要的不同而有不同的宗派之别。就比如说净土宗着重念佛，而禅宗着重参禅一样，方法不一样，但目标却是一样的。那就像我们要到某一个地方去，有些人会选择乘搭飞机，有些人会坐火车，而有些人呢则会选择自己驾驶一样。抵达的时间不一样，方法不一样，
但抵达的目标却是一样的。所以佛教的精神本来就是利他的，它不分种姓、性别、国籍、肤色等等，它的目标都是为了顺应众生的需求，多少种众生就有多少种教法。针对这一点呢，我们有一个比较现代的例子，就是比如你有音乐天分，你去学音乐，而你今天运动神经发达，你去搞运动，它的效果呢肯定很好。但是如果你今天学音乐，你却硬要搞运动，或者是你今天运动神经发达，但是呢你要学音乐，它出来的效果肯定不好。这就犹如今天你是鱼儿，你要学飞翔，而你在天上飞翔的小鸟呢，你学游泳，那个效果同样也是不好的。所以我们可以说，根据不同众生的根基，所以我们就有不同的法教嘛。那为了要学而有成，就必须要贯彻到底嘛，才不会造成所谓的混淆的情况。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难道我们说它是一个宗教主义吗？难道我们会说这样的一个情况是宗派主义吗？从历史的角度来看，不同的时间、不同的地点，会因不同的需求有不同的法门。既然是如此，那为什么还是会有人说修持多杰雄灯法门其实是鼓吹宗派主义？小金讲法师，我可否麻烦你跟我们进一步说明这一点？那我想，之所以会有这种说法，可能是因为，他们一般人都会从历史的角度，或者是多杰雄灯前世的一些身份来看待这件事情。那一般人都知道，多杰雄灯的前世是格鲁派的杜固扎巴坚赞，而多杰雄灯的更早的转世呢，也就是当他许下承诺成为护法的那一个转世，是持律主扎巴坚赞。然而呢，我想大家也许不知道，多杰雄灯更早的前世，其实也包括了印度的大成就者毗瓦巴。毗瓦巴本身不属于西藏的任何教派，而他所讲授的道果教诲，至今依然是萨迦派主要的教义之一。此外，多杰雄灯的另一个前世萨迦班智达，也是萨迦派的祖师之一。说到萨迦班智达，据我所知，有不少文献会记载，萨迦派有很多位祖师大德都有修持多杰雄灯的法门。至今流传下来的话，还有延续在用的一些祈愿文，有一些还是由萨迦派大师亲自撰写的哦。那华英，请问你针对这一点有没有论据可以跟我们提供？好，事实上自17世纪以来呢，萨迦派就把多杰雄灯护法认证为证悟者，而最早供奉多杰雄灯护法的，事实上是摩钦贡嘎伦珠，他甚至为多杰雄灯写了酬供。而最初多杰雄灯在萨迦派的画像呢，是骑在黑马上的，到之后这个摩钦贡嘎伦珠呢，才把它形容为骑在狮子上。下来呢，另一位大师呢是第30任的萨迦法王硕南仁钦，他主要呢就把多杰雄灯护法、金甲衣护法还有紫马护法列为萨迦派的三王。所以我曾经在某些文献上其实看过好几任萨迦法王都有供奉多杰雄灯的这个说法。那我可不可以请谢小金讲法师针对这一点跟我们多做解释？在第30任萨迦法王之后，第31任萨迦法王贡嘎罗卓也从他父亲那儿接受了许多多杰雄灯的修持方式和仪轨。据说他本身也是多杰雄灯的转世之一。第31任萨迦法王贡嘎罗卓还将来自他父亲和摩钦贡嘎伦珠的教诲汇编成了一本愤怒夺马供养，叫做圆满玉旋。说到贡嘎罗卓呢，我们就不得不提呢，他其实是首位教授雄灯五部的大师，而这关于雄灯五部这个字眼呢，也是首先由他提出的。而至尊巴崩嘎仁波切和金刚总持摄供金刚总持呢，在他们的多杰雄灯的仪轨里面呢，也使用了这个雄灯五部这个字眼。所以除了刚才我们提到的2位萨迦法王以外，小金讲法师还有没有其他的萨迦法王？其实他也是把这个多杰雄灯护法看成是证悟者的。刚才我们提到的是第30任、第31任萨迦法王。那事实上，除了这2任萨迦法王呢，33任、第35任、第37任、
甚至到第39任萨迦法王，都将多杰雄灯视为政务护法。怎么那么说呢？事实上，第37任萨迦法王实际上他是第31任萨迦法王的转世，所以第37任萨迦法王同样也跟第31任萨迦法王一样，被视为是多杰雄灯的转世。后来到了第39任萨迦法王的时候，他曾经在他的传记中说，他的父亲其实是观音菩萨的化身。那也就是说，他承认多杰雄灯护法其实也是观音菩萨的化身。所以看来修持多杰雄灯法门的萨迦法王啊，还有祖师还不少的。那我们从17世开始看嘛，就摩钦空卡伦珠，他先为多杰雄灯写了这个酬供文，然后他还把原本坐在黑马上的形容成我们今天看到的骑在这个白狮上面的嘛。那除此之外，我们还有萨迦法王，所以萨迦法王有说本身是多杰雄灯的转世的，而且也有说把多杰雄灯和观世音菩萨看成一体的嘛，对不对？那说到这里，其实我刚才我还补充一下，刚才我漏了，就刚才讲到39任萨迦法王查述听猎人性，他其实他在他传记中不只记载了他的父亲是多杰雄灯，也是观世音菩萨的化身。这位法王本身呢，他跟各大派的上师和高僧大德都有非常良好的关系。在他在世的时候，有许多高僧大德都常常前往探访他。此外，其中一个还包括了还包括了格鲁派的帕本嘎仁波切。帕本嘎仁波切跟这39任萨迦法王之间的关系十分密切，往来也十分密切。最津津乐道，其实最著名的就是帕本嘎仁波切从这39任萨迦法王那儿接受了四面大黑天的灌顶。这个四面大黑天的修持法门呢，后来是帕本嘎仁波切最主要的修持之一。此外，这一个帕本嘎仁波切他还送他的弟子从色拉寺到萨迦派去接受这个萨迦法王的金刚瑜伽母灌顶。我们很多人都知道帕本嘎仁波切写了一本关于多杰雄灯的酬供，叫《战胜诸方之古音》，但我们却不知道这本书的原文其实是取自萨迦派的圆满玉玄这本书。这本书其实是31世萨迦法王贡嘎罗卓所写的。从第39任萨迦法王跟格鲁派至尊巴本嘎仁波切之间的互动来看，其实修持多杰雄灯的人其实并没有所谓的宗派主义。那这样子的话，除了萨迦派以外，我们是不是还有其他的教派其实也有在修多杰雄灯法门？华英，可以麻烦你给我们补充这一点吗？另外一个呢，同样是修持多杰雄灯法门的，在文献记载里面呢，就是竹巴噶举派。竹巴噶举的吉美诺布在他写给护法的赞颂文里面，就包括了大黑天、长寿五姐妹、紫马护法、吉祥天母、罗侯罗，还有多杰雄灯。此外，16世纪的大师兼诗人竹旺竹巴滚列，他的第3任转世竹旺天津赞波呢，从他那个时候开始，跟多杰雄灯也有很深的渊源。事实上，我还记得格鲁派的著名大师摄贡金刚持曾经说过，多杰雄灯其中一本最早期的仪式文，很可能是由竹旺天津赞波和摩钦贡嘎伦珠共同撰写的。摄贡金刚持后来还将这份仪式文编入了自己的多杰雄灯仪轨文里，还纳入了多杰雄灯的经典当中。刚才讲了，我们有萨迦派的法王或者萨迦派的祖师大德的一些记载嘛，修持雄灯护法的这些记载。然后现在华英又跟我们讲说，其实竹巴噶举也其实还是有人这样修，也是会有祖师大德在修这样子。那除了这2个传承以外，我们还没有其他传承的记载，说其他流派或者其他宗派，它其实也有在修多杰雄灯。其实，在文献上记载呢，资料可能不多。但是呢，还是有一些蛛丝马迹，我们可以发现的就是宁玛派事实上也是有这个修持多杰雄灯的法门。其中一个记录呢，就是在一副古唐卡上，他们绘制了就是他的创派祖师莲花生大士和多杰雄灯是在同一副唐卡上。
从这一点就说明了宁玛派曾经是修持多杰雄灯的法门。所以我们听到这两位这么说嘛，多杰雄灯其实他这个法门并不是格鲁派专修的。我们知道沙迦、噶举、宁玛还有格鲁派都有修这个法门。这样从历史的角度来看，宗派之说似乎很难成立。那我们看看可不可以从宗派主义这个定义来一一反驳多杰雄灯法门鼓吹宗派主义这种说法。第一个定义是说，他主张单一宗教、单一教派的这个定义。那请小金江老师给我们讲一讲。那其实针对这一点呢，就像刚才我们说的，多杰雄灯的仪轨，它的整个法门的发展历史，其实我们都知道，它不只是格鲁派所专有的。在早期，它吸纳了来自萨迦派的经典。后来呢，还加入了噶举派的经典。单从这一点，从丰富的历史资源来看，它本身就不是宗派主义。所以第一个定义我们没办法成立嘛。那这样第二个定义，我们请华英跟我们讲解。第二个定义，宗派主义的第二个定义是说，它其实放大差别，就是说每一个宗派，它会把他们之间的那个差别放大。这样这个定义可不可以成立呢？针对放大差别呢，事实上，在禁令以前呢，几乎格鲁派的还有其他流派的都有修多杰雄灯护法，而他们之间的分别不会说，今天你有修还是没有修，甚至很多人都不会把他自己修什么护法，然后告诉别人宣告天下。但是就是因为有了禁令，然后就整个分别就放大了。今天分别分成是两派，你有修的，然后这个没有修的，而那个分别呢，恰恰是在禁令开始才有的。所以按照刚才谢小金讲法师所讲的，那第一个定义似乎不能用在我们目前多杰雄灯修持法门鼓吹宗派主义这个地方上面。那我们看看我们第二个定义。第二个定义是说，把宗派之间的差异性放大，而且在放大以后，你还煽动对其他教派的这个憎恨这样的一个情况。这样的定义可不可以用在现在多杰雄灯修持法的这个地方上？那华英，麻烦你跟我们解释一下。针对这一点，事实上在禁令开始以前呢，你不会分今天你是修雄灯的还是你是没有修的。基本上你修的护法是什么护法，谁是你的护法，一般上人家都不会让别人知道。但是在禁令开始过后，你就分成两派，修雄灯和没有雄灯的，然后进而呢增加彼此之间的排挤，或者是憎恨，或者是排斥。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呢，事实上那个差异的放大或是排挤呢，是在禁令以后。所以按照华英这样讲，我们第二个定义也不能用在目前我们说多杰雄灯修持法门鼓吹宗派主义。那我们现在有最后一个定义。那最后一个宗派主义的定义就是说，你可以用在宗教或者是政治上了，就是你会去强调、去说明，其实宗教与宗教之间，或者宗派之间，其实它是有差异性的。这样的一个定义，在多杰雄灯的这个地方用不用得上？小金讲法师，麻烦你。事实上讲的这一个东西，我们刚才已经一早开始的时候已经说了，佛教的特色其实就是融入各个地方，适应不同的环境和众生的需要，所以才有了八万四千个法门。那就好像佛教里面有分长老派，有分汉传佛教，有分藏传佛教，而藏传佛教里面又有分萨迦派、噶举派、宁玛派、格鲁派等。这些分派其实一直以来都是相安无事的。我不觉得多杰雄灯修持在这一点上有特别强调宗派主义的地方。所以我们做一个小结，根据你们两位刚才所分享的，现在这三个定义根本就用不上，不能说多杰雄灯这个法门其实是鼓吹宗派主义的。那事实上，我认为我们与其说是宗派主义，我们不如用另一种说法来形容这种情况，那是忠于自己的修持，忠于自己的传承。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
每一个教派有不一样的修法，其实是可以接受，也是很现实，就是一个事实嘛，这个现象根本就是存在的。那这样子的话，针对护法修持来说，我们还是会有不同的护法，专门有不同的它的功能而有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可以麻烦你华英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我想温婉如讲法师讲的应该是每一个流派它所有的不共的护法，比如这个卡玛卡举派呢，它的不共护法呢是四臂大黑天，而子贡噶举派呢，它的不共护法则是阿奇佛母，而宁玛派呢，它的不共护法则是一级佛母。所以我们话说回来，我们今天的主题还是在讨论宗派主义。那针对宗派主义，我们就不得不提这个经常被大众谴责的一位上师，他是巴崩嘎仁波切。然后一般人都说其实他是鼓吹宗派主义。那巴崩嘎仁波切对于巴崩嘎仁波切这个指责，那我想请小丁江法师，麻烦你跟我们讲一下，这样巴崩嘎仁波切这样的情况，我们可不可以说他是其实鼓吹宗派主义的？我想我可以理解为什么有些人会有这种误解，但是我觉得这帕布嘎尔波切的这项指责是特别冤枉的，因为帕布嘎尔波切当时他的弟子包括了在家众和出家众，而许多的在家众呢，其实受教育程度，其实他们的基本上大部分都是文盲，所以为了让他的在家众弟子更清楚的能够了解他所教的一些教法，他可能在讲述到不要随便跟从或者是学习其他教派教法的时候，用字可能比较尖锐，所以也造成了后人对这个有产生的误解。其实针对这一点呢，有一位学者，他的地位相当崇高的大师叫做葛西说巴的，他其实在他的著作里面就特别提及了这个巴崩嘎仁波切本身事实上呢，并不是一个鼓吹宗派主义的，因为当时的巴崩嘎仁波切呢，名声远播，然后很多寺院或者是其他的人都找他去讲法，而他所讲的法呢，都是以格鲁派的法为主，而他的跟随他的人呢，弟子也越来越多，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就有所谓的嫉妒他的名声，这样的情况下就会捏造或者是会诽谤了这个帕崩嘎仁波切，说他是宗派主义，只着重于格鲁派的教法，或者是其他的一些指责。那华英这本著作是不是叫做《Like a Waking Dream》啊？是，就是这一本书。好，谢谢。那小金江老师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那事实上，针对帕崩嘎仁波切，我们都知道，其实凡是格鲁派的修行人，大家都知道，著名的掌中解脱是帕崩嘎仁波切的弟子赤江仁波切根据他的师父所传授的24天教诲编写而成的。在帕崩嘎仁波切的这一本书里，其实他强调了叫弟子们、叫修行者们不要分宗派，不要去污蔑其他的宗教。那由此可见，你怎么可以说帕崩嘎仁波切是一个强调宗派主义的人呢？现在让我来总结一下刚才跟2位主讲人所做的一个讨论。那我们重点有按照历史的记载，多杰雄呢其实一开始是被萨迦派所认证的，那他其实不是一开始就是格鲁派的护法。多杰雄灯的法门并不是格鲁派专修的，他整个法门还有他整个不同的方面，各个不同的方面，包括他起源文等等，都是来自不同宗派高僧大德所做的撰写的一些内容。如果我们拿宗派主义这个标签贴上去说多杰雄灯护法，因为他是格鲁派的护法，所以他鼓吹这个宗派主义的话，其实是更不可能的。为什么？因为宗喀巴大师所创办的格鲁派，其实他的教义就是集合了西藏佛教里各大教派的教义嘛。宗喀巴大师本身，他师承也有几个不同教派的大师，其中一位很显著的例子，影响力最大的就是忍达瓦，他本身是萨迦派的一位大师嘛。那从多杰雄的转世来看，也显示了有
好一些转世其实也并非一定是格鲁派传承的大师。所以从我们对宗派主义的定义来探讨，我们也发现多杰雄登的这个修持法门，它并不符合任何宗派主义上的所有定义。因为这个样子，我们可以很肯定的说，雄登法门并不鼓吹宗派主义。在这么多的证据的证明下，如果仍然有人执着指责说雄登法门鼓吹宗派主义的话，那么就等于阻止其他人跟智慧之佛文殊菩萨结缘，这甚至会让修行人不知所措，甚至会导致邪见和混淆。所以我们说佛教本身是以慈悲为怀的嘛，那如果我们去阻止别人的做法，从根本上就是违背佛陀的教法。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此结束，很谢谢两位，谢谢你们抽空上来给我们做这个讲解，谢谢你们，谢谢大家。